好，请问去哪里办卡？1865048。医院特别大，不太清楚去哪里办卡，所以在数字导诊台那边问了之后，就很清楚的哪里办卡，非常便捷的，可能不到1分钟就弄好了，就很高效。时代的数字化发展，这样的一个东西绝对是挺好的。可以通过你好加上您的问题，就可以唤醒小蜜。它可以语音识别到您的问题，然后呢，快速的去定位到您的需求，准确的给出一个回答。目前几个常用的功能，第一个我们的院内导诊，还有一个院内的一些常见的业务流程，一个业务咨询，还有一些医生的排班的查询。现在就来实际体验一下我们的导诊数字人你好，肝病内科怎么走？扶梯或电梯上3楼，左拐20米，穿过大厅，向左前8。